你爸姓什么？刘。名？冠佑。哇！你们这是续集吗？你们这是续集吗？终于又回到高雄了，谢谢你们，观众们，大家晚安，高雄晚安。这边有位摄影师，你上来帮我拍一张照片好吗？我想要跟现场所有今天晚上的40,000多人一起合照，作为今天晚上的纪念。数到三，夜会吗？1、2、3，有拍到吗？你会不会拍失败？有成功哎，我给镜头看一下，有没有成功？今天是你的第一场那个拍五月天的日子吼。你爸姓什么？刘。名？冠佑。哇！你们这是续集吗？那你以后想干嘛？我想要当摄影师。当摄影师，有一天你会为你爸爸还有你爸爸一群最好的兄弟拍出一张最成功的照片吗？会，一定会。相信我，我会永远的把它裱起来，放在我们的录音室最显眼的地方。谢谢你，小蔷薇。你喜欢五月天几年了？我喜欢五月天17年了。妈妈肚子里的时候我就听了。我猜你们一定想看一个人的镜头。冠佑，无论你过得怎么样，无论你有怎么样的爸爸妈妈，无论他们对你有多高的期许，也无论你自己想要飞到多远多高的地方，这一生中只要你平凡而且快乐，那么你就是最伟大的。知道五月天是谁吗？知道。你喜欢五月天几年了？我喜欢五月天17年了。我在肚子里，妈妈肚子里的时候我就听了。在这个时候，我猜你们一定想看一个人的镜头。冠佑，但是我要告诉你，我们的这一生，无论你过得怎么样，无论你有怎么样的爸爸妈妈，无论他们对你有多高的期许，也无论你自己想要飞到多远多高的地方，这一生中只要你平凡而且快乐，那么你就是最伟大的。我看你谁说这样不伟大呢？
得时光飞逝那刻，花开了，花瓣落下时的选择。后来我们又再遇见，曾经多余的屋檐，怎么消失不见？慢慢更害怕，还在想念，也许是你。三月二十九号，那是我第一次上台，就跟今天的你一样，我比你还紧张。今天也是你第一次上台，对吗？你会不会紧张？紧张点头，不紧张摇头。紧张吗？你知道吗？25年前，1997年3月29号，那是我第一次上台，就跟今天的你一样，我比你还紧张，知道吗？今天也是你第一次上台，对吗？如果以后还有机会的话，你会慢慢习惯这种感觉，说不定你还会上瘾。喜欢音乐的这种瘾是没有关系的，因为有一句俗话说，姜是老的辣啊，不对，讲错，因为有一句俗话说，学音乐的孩子不会怎么样。学音乐的孩子怎么样？不会变化。他讲的是会变化。第一次上台的时候，就跟现在的你一样紧张。可是，一次一次的，你看到越来越多人，他们都为你拍手，为你鼓励，就像今天一样，慢慢的。你就不紧张了。你听到大家帮你拍手了吗？你开心吗？开心的话点头。啊，不开心的话也点头。你开心吗？开心。希望你这一辈子，也许你不会像五月天一样误入歧途跑去学音乐。我跟你讲，我希望你的这一生就像吃了无敌星星一样，经过了这个晚上之后，你会变得什么都不怕，遇到困难，遇到小乌龟，遇到炮弹，遇到库巴大魔王，你这个小小的超级玛丽就把门一把撞开，好不好？好。我们一起把这首歌唱完好吗？不要在这儿，都跟你说了放手。
月天如果没有在1997年决定成团，在1998年冠佑加入，在1999年发行第一张专辑的话，那五月天现在怎么会站在这边看到你们呢？也许我就是以 Energy 的身份在这边看到你们。那不是更爽吗？等一下，等一下，你 solo 啊，你 solo 快点，快点，我们现在看，我们现在看，那个音乐放一下，都跟你说了放手，不要在这儿，都跟你说了放手，不要在这儿，都跟你说了放手，不要在这儿。好了好了好了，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我们是，欢迎大家来到五月天，回到那一天。要回到那一天，是不是要时光机？在2023年的今天，时光机已经发明了。哇！眼见为凭嘛，就是我们的时光机。你是说这个大球还是那些小球？大球是时光机，小球是辅助装置。辅助，就像你也有辅助装置一样。哎，哪两个？哪两个？我们可以看你的辅助装置吗？我可以看吗？大家想看吗？我可以把辅助装置给剪下来吗？不要这样子，不要这样，大家不要这样，请冷静一点。他的魔法荧光棒已经绑定了。好了，再看。找下心